把穴位先给大家标一下，在这些地方刺穴。那第二步教给大家怎么去扎列缺，怎么去扎天突啊？列缺和天突你会扎会操作就能解决这个问题啊！今天所有的老师看到没有，在这儿啊，哎，所以说少商、商阳、中冲放血，哎，手探指放血必须得掌握住啊，得掌握住，哎，双手都要放啊，两个手都要放啊，你不要放一个手，两个手都要放，哎，只要放完立马减轻，哎，如果高热的怎么办？耳尖放血啊，耳尖在哪？你看一下，耳尖的穴怎么找啊？把这个耳朵撇过来，你看撇过来这个有尖儿，这就叫耳尖啊。所以说你怎么找呢？你以后你找这个耳尖的时候就这样，耳尖放血之前把耳朵揪一揪，搓热了再放。你看有的耳朵是凉的，你放不出来啊，把它搓热，揉热了之后，把耳尖一折过来，然后在这个地方砰扎一下，也是一样，要挤20到30滴血啊，最少要挤15滴血啊，然后挤到炎热发生变化结束。曲池，曲池是消炎穴，那么这个扎针也可以啊。如果说你不敢放血，你就扎针，在哪儿？在这个地方，你看这个点，和这个骨头连线的中点，这叫曲池，这叫曲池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偏一点啊，你偏这个地方，你扎到这个中间或者扎到这个中间都可以，因为啥呢？曲池穴是个鬼穴，它的正穴是在这儿。但是它是鬼穴，我们不要去扎鬼穴，我们避开鬼穴，怎么扎呢？扎到这个点或者扎到这个点上，记住我这句话啊，能记住的啊，你就记住。如果你扎鬼穴扎多了，对自己不太好啊，所以说你就扎到这儿或者扎到这儿，避开这个正穴，这个正穴在这儿，往这偏点，往这偏点都可以。然后在这放血也是一样的，曲池放血也是一样的啊。你要是不放血扎针也可以，针扎下去也可以。这是我们少商、商阳、中冲耳尖曲池。那么咱们还讲到了四缝，有的老师四缝在哪？四缝在这儿，看到吗？就是这个。正中间啊，正中间，有的人干找这个清血管，你不要找这个清血管，你找到这个指头的正中间，扎的时候挤出来是粘液啊，挤出来是白色的粘液，效果好，有的是黄色的，有的是白色的，把这个水挤出来，你别挤血，这个地方放出来的是寒是湿，是人体的邪气，而不是血，所以说这个地方如果你能挤出粘液，挤出白色的液体，这个效果最好。一般人体这个小孩不吃饭的，有积食的，你就放它，你今天放完，今天晚上的饭吃这就香，明天就好。连续放几次呢？一般积食要放3次以上啊，你不要放1次就结束了，1个星期放1次啊。这小孩如果放积食放3次啊，这个咱们也给大家讲了啊，这是我们讲的放血的啊，这些穴位你们记清楚啊，记清楚。少商、商阳、中冲，耳尖曲池，还有四缝啊，还有四缝。如果是小孩的，不让扎针的，你就把这个地方都给他放完之后，我敢保证这个发烧立马都下来啊。有很多人咳嗽半个月没好的，我曾经治疗一个咳嗽40天在医院治疗就没有效果，找我来治就把四缝一放，手扇子一放。因为小孩不让扎针不让留针，没扎一针都没动，就给他放完血，第2天就好了，就这么快啊！所以说你发现这个针灸刺血在中医当中非常神奇啊！你要能用好，那绝对能解决问题啊，绝对能解决问题。那下面咱们讲一下针灸啊，下面咱们讲一下针灸。那么第一个穴位是什么呀？列缺穴，列缺属于肺经的穴位啊，在哪儿？大家看一下怎么找？你用你的手跟患者的手一扣，这样看到吗？扣食指指尖指的这个穴位就是列缺，也就是列缺在哪？就在这儿就在食指指尖这个地方。那么这个地方有个什么呢？有个缺口。你要手摸的话，这有个缺口啊，这有个缺口。那么这个针怎么扎？从列缺进针，往身体方向平刺啊，往身体方向平刺。列缺在临床当中有多种扎法，你治疗不同的疾病，不同扎法。如果治疗心肺病，我们列缺就往心包经上扎。那么如果治疗什么呀？肺与大肠的疾病，大肠疾病我们就斜刺大肠。那么我们通任脉、通肺经，都是用这个方法啊，顺着肺经往手指的方向。你比方说这是尺泽，看到没有？尺泽在这儿，我们从列缺往尺泽方向平刺。你看这个针非常简单，就这样刺进去，这样刺进去就行了，扎进去就行了。扎进去之后咱们干什么呀？咱们肺中有寒，肺中有热，用什么方法？用泻法。我们用针灸的话，你就用泻法，把针扎到底，然后刮针。它不疼，然后我们就这样刮，就在这个针柄上刮个1分钟左右。一刮就麻了，有没有麻的感觉？如果刮一刮有麻有凉的感觉，就效果就非常好啊，你就可以这样刮。把针都扎进去，然后刮出来一半，效果最好。你看泻法就这么简单，补法往里刮，你看这个针是不是出来了？你最好给它刮出来，再给它推进去，再刮出来，效果就好了啊。所以说我们做列缺就这样扎啊，就这样扎。列缺，双侧的列缺都给你扎一下啊。怎么取穴？再给大家讲一下啊。你看手一扣，食指指尖指的这个穴位就是列缺啊。扎法我们今天用的就是通任脉、通肺经、强身健体的扎法，我们就是往上扎啊。那么往上扎用泻法，把肺经的气泻掉，就往外刮就行了。咳嗽的就这样。那有的老师说了，我们先泻后补行不行？可以，你先给它往外刮一刮。那么我们中间行针也是往外刮。到最后一次行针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补一补，往里刮。把这个针杆给它补进去。所以说强身健体嘛，最后可以预防病气啊。那么下一个就天突啊，天突怎么取呢？记住啊，天突取穴的特点，抬头望天。你不抬头望天，这个穴位出不来。所以说天突有的老师勾着头取天突，永远取不到天突穴。天突穴的取法就是抬头望天。如果你抬头望天，发现这个地方就鼓起来。那么鼓起来，天突这个穴位就在这儿。你用多长的针呢？用1寸的针或者40的针都可以啊。你拿个小针啊，就在这个天突穴上。你看这个天突穴在这儿，我们扎上一针，扎上一针啊。然后我们干什么呢？做手法，顺时针捻针60次啊。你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什么感觉？是不是有一种气往上顶，对吧？
哎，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，其实就是撵这1分钟啊，你撵1分钟就行。哎，这个气会往上顶，把这个痰呀，把这个病气啊，就从天突就排出去了啊，就是把烟囱给它抽出来啊，大家能理解吧？从烟囱里边把这个病气抽出来。哎，说是扎天突的时候，针尖斜向下，哎，然后针尖扎到什么呀？扎到这个喉结韧带上。哎，你的喉结上面有一个韧带，扎到这个喉结韧带上啊，扎到这个喉结韧带上，让它有很强烈的感觉，但是不很疼啊，不很疼就可以了啊。好，天突扎多深？半寸深啊，半寸深。哎，深的可以扎到什么呀？8分左右。哎，就是我们看手感啊，这个针扎到什么呀？扎到喉结韧带上，这个喉咙